如果你现在有0.05个比特币，在将来某一天你将拥有100万美元。这不是在梦里有人对你说的话，这是真实世界中有人这样说的。至于说话的人说的是不是梦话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他是在白天说的，我只是转述给你。在2025年3月26日数字资产峰会上，Michael Saylor 做了这样的预测。他说，比特币的总价值将达到500万亿美元。那时，一枚比特币的价值约2300万美元。500万亿是个什么概念？约是目前人类社会总资产1500万亿美元的1/3。至于什么时间能够达到，他没明确说。一般推测是在2050年以后。Michael Saylor 是 MicroStrategy 的 CEO，他本人和这个公司都是投资比特币最大的受益者。他的个人资产约为75亿美元。